PP 石墨烯超导杯，邀您共赏医师好辣。姓氏不合会来自于认知不同，就像刚刚讲的，男生30岁就会开始下降。那第一个我有个个案呢，就是他们从20岁，然后28岁结婚嘛，那30岁之后就有问题。那他们来后来各自咨询之后，女生怀疑男生外遇，就是因为他觉得男生的性欲为什么下降？那男生就说，因为他也讲不出来，他就说我就很累啊，就没有想啊。那女生就因为这样一直怀疑到后来真的外遇了。这其中一个例子就被你冤枉，干脆就直接外遇。然后因为中间到后来我就跟那个女生说，你知道男生大概从30岁之后就会开始荷尔蒙下降，因为男性荷尔蒙跟性欲是有直接关系的。他就说啊，不是40岁吗？我说40岁会再下降，就再下去就越来越糟了。对，那其实刚刚讲到说用药，那有一个方式我可以提供给大家，就是不需要用药最好提升或者是维持荷尔蒙不要下降这么快的方式，就是运动，你的身体的肌肉量越多，你的男性荷尔蒙会相对越高，这是有研究显示的。那另外呢，男生早上的男性荷尔蒙是最高点。所以在8点也不用真的定闹钟啦，就是早上就好了。就是小孩回来的时候，你知道那个开车会很紧张，送小孩到学校，我还剩10分钟。讲一个大概，不是这样。对，就白天的时候，就男生睡醒那个时候是最有欲望的。那当然，第一个跟荷尔蒙有关，第二个就是他还没有上一天的班，第三个还没有其他，还没有隔天的压力，第四个已经两个都脱好了，就是少了那个前戏。那第五个就是才刚睡醒，然后就是可以最快的方式。那其实这个跟这也是认知问题，但女生就喜欢晚上嘛。如果我们晚上把房间灯打亮嘞，不是这个问题，那打亮有什么关系？很喜欢在白天，你在白天很亮，女生最不喜欢在白天，因为其实晚上老公在床上，因为床其实会给我们想睡觉的暗示。第二个黑也会让我们分泌褪黑激素会想睡觉，第三个他累了一天也会想睡觉，身体跟心理都让他想睡觉，所以如果你晚上想跟他做，你把他拉到那个客厅开灯，就像我刚才讲的嘛，把灯打开啊，不要让他在床上、在客厅啊、在厨房，反正开灯，他应该就会比较没那么想睡。就是我们有一个叫做 REM 期，就快速动眼期。那一般我们在做性治疗的时候都会问说，你晚上有没有勃起，夜间勃起，早上有没有晨勃，其实它是90分钟会有一次。那如果男性他的男性激素下降的话，他其实是会很容易的就整晚都没有晨勃，那可能是一个心血管疾病的一个前兆。我们这研究已经出来了。那另外一个就是说，如果你的先生他有晨勃的话，那我们可以利用早上他这个晨勃的一个这个表现，刚好顺势做性行为这件事情，其实是比较容易。那当然有很多走到最后这个黄金交叉，最后交叉到最后就是一起变频的，叫做无性婚姻呐。对，那其实我们有很多案例是属于无性婚姻的，但很多人会问我无性婚姻的定义是什么？其实无性婚姻它不是没有做爱，它是一年少于10次。对，一年少于10次就是无性了。对，少于数要数一下吗？一个月要一次啊。对，但是你说那一次至少有一次，不是他那一次都是勉强来的，就是时间到你没有交功课，你是不是发生什么事？那我就交一下。那交的时候就发现好像没有那么好，就会开始产生自己自我否认，就是不行了，那以后就不敢做。我现在要塑造气氛，就是说你可能过去是要听音乐，就说啊，你们想起过去我们约会的时候，听了哪些音乐啊？然后跳跳舞抱一抱啊，我觉得肌肤相亲嘛，对，抚摸对方，这个让两个人感觉的越来越回温，不然两个人老夫老妻，你看我看你，你过来跳艳舞，我还把你闪开，我在看篮球啊，不要挡电视，都是这样的。像因为晚上真的，因为他最近工作也比较累，所以晚上真的几乎很少。但是我还蛮庆幸，因为他自己本身是健身教练，所以他的那个雄性激素还是一直蛮饱满的，维持得很好。就是有时候我会觉得有点累，但是他就要的时候，我就好吧，那就来一下这样。你真的给你老公好大面子，真的，我真的不能不说，真的，我觉得是没有学员，对，不是，他是真的运动，我觉得真的有差，然后他的那个状态都会很好。那可是就没有真的没有办法跟婚前没有小孩，我们想什么时候？你们那是心理压力了。对，就是小孩又在同一间，所以我们通常都是小孩送去上学，婆婆去买菜，小的还在睡觉，我就把他移到他的旁边小床，然后我们就早上可以就是进行一个还蛮开心的
就是一天的开始这样子。那但是也有他有时候真的也虽然他是一个健身教练，但是我必须要说，男生真的如果说工作压力比较大，或者是像前阵子我们疫情期间不是几乎都没工作在家吗？那后来工作都压缩到今年的下半年，所以他几乎有好几天是半夜12:30才回到家的。那有一天就是他另外一个节目就是录完了杀青，他就说我今天会比较晚回家。我说没关系，因为就大家都辛苦了。我那天还特别晚回家哦，我想说阿妈也休息放假了，我就带个两个小孩缓缓的，然后12:30、12:01回到家，他还没讯息。然后我就说哎，那你是那边结束了吗？那如果说你有喝酒的话，我就建议他带家。他说好。然后睡醒，隔天早上起来，老公没回家哎。好去哪？这是我认识他第一次，就是一整天晚上没回家，然后也没讯息。对，然后我就很担心，我就赶紧传个讯息给他，连阿嬷早上回来就说，哎，阿郑凯是不是没回家？然后我就说，嘿呢，没有回家。我们就觉得很奇怪，就很紧张，赶快传讯息给他，你在哪里？怎么天亮了？就是要直接打电话，直接打电话。传什么讯息啊？没有，他就传了一张照片给我，他在车上睡着了。哦，然后因为刚好就是车子停在电视台门口，也没有脱掉的问题，然后就一个睡眼惺忪，脸肿的跟猪头一样，他就说：“我等一下就回来了。”因为昨天实在太累。他会睡两个地方，这是第二场景。你知道这电视台旁边就有一个摩铁。其实5分钟很快哦。我就跟他说，你就跟教练，而且那一排的停车格蛮好停的，走路3分钟就到了，整天下不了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那与其你，反正你们都在那边开庆功宴了嘛，你们一定也是早上才。我说那你就睡觉再回来。但他给我的照片是在车上这样子，然后我就说好了，没事就好。他就有点就你应该视讯，他应该会有点喘。我刚睡醒。不会了，江俊凯不会嘞。夫妻当中大家叠对叠的事情很多。可是我今天要分享一个，现在亲密关系，他讲的好像是20岁、30岁、40岁，顶多到50岁。我曾经遇过一个个案，66岁来找我，是因为亲密关系会有疼痛，因为他跟他先生夫妻关系都还不错，然后他先生性生活频率也蛮好啊。我当然会顺便问一下，大概多少？我正在写病历，大概1个礼拜5次。我说我就委婉的说。你老公最近有没有中风？你知道吗？中风以后那个性欲高才会有这个问题。他说没有，其实还好啦。他以前年轻的时候1个礼拜8次。那这个原因在于什么呢？因为他虽然这么密，常常频率很好，所以他的阴道的萎缩真的比较延迟。所以一般人觉得阴道萎缩其实有几个重点。第一个，分泌物变少，这个用润滑剂勉强可以改善。可是弹性变差的时候，弹性变差它会紧缩，紧缩其实你知道男生并不会紧缩啊，其实那个摩擦以前弹性好的时候其实它不太会痛，只是现在弹性差了就会变痛。所以目前的治疗方式有几个，一个方法当然使用一点荷尔蒙，让它的血液循环改善，分泌物略微增加。第二个方式现在比较多真的就是雷射，可以改善阴道黏膜的分泌物以及弹性。甚至于再更新一点的方式，有时候注射刚好提到的 PRP 一些干细胞治疗，可以让它烹饪分泌物好很多。简单讲，现在有很多的治疗方式，也是因为现在需求增加了，所以我们就有越来越多方式。这个66岁的姐姐，我们就帮她治疗以后，其实她真的就好很多了。那到底性生活的频率多少才算一个合理呢？比如说20几岁，29、18，1个礼拜要8次，真的就像那个贝贝的那个做法。那我们这种年纪，你40岁上了，49、36，3个礼拜要6次，也就1周要2次。那我的情形5、9、45，也就是1个月将近要5次。其实有时候夫妻的互动是一种要抱着感恩。我前阵有一个个案非常特别，其实他是很晚婚，38岁才结婚，39岁运气很好生一个。那他本来对亲密关系就没有很爱，在生产后刚刚种种关系他就拒绝，拒绝半年一年，躲掉了，真的那6年都没有任何性生活。那我说她老公 OK 吗？她说老公很老实，就每天乖乖上班啊，也当帮忙带小孩，也就过了。但46岁很不幸，她得了乳癌。就是乳癌，结果她发现她老公无怨无悔陪她看病，她好感动，她就决定来就医。为什么她会那么没有性欲，也没有反应？信任感。对，那我们当然给一些建议跟教育，然后一些治疗以后，2个礼拜以后要开机，她老公很感动。第一个，久违重逢，她就忘记这种感觉到底对不对。那当然她自己说，她这一两个月哇，补给很多的一个过去的业绩要把它做回来。更重要的是，
三个月以后她老公升职了。嗯嗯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就问她说，哎，老公升职了，那是发生什么事？她说老公说她性生活圆满了以后，她整个人自信心都上升了，因为老公是业务单位，工作效率、业绩突然暴增，所以她就被提升当小组长。所以以后如果老公的工作上有职场遇到一些阻碍，请欢迎到门诊来做。谢谢大家对好辣医师们的支持，记得订阅医师好辣 YouTube 频道，还有按下铃铛收看最优质的内容哦。